老板，给我拿瓶酒。来，啊哎，美女，你还没给钱啊，不好意思啊，多少钱？ ？100。等一下啊。喂，老公啊，哦，我刚去商店买了瓶酒，100，什么？100都贵了？好吧，老板，再等我一下啊。喂，王哥啊，哈哈，没什么，前2天你不是说请我吃宵夜吗？我今晚就有空了。哦，还有啊，我刚刚去买了一瓶酒，啊，多少钱呢？1000。要老板接电话。好嘞，老板帮我接个电话。喂，大哥，对，他买了一瓶。